在一项体育竞赛中，比赛的成绩和体育精神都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而今天，我们必须在比赛成绩和体育精神两者兼有的情况下，才能进行讨论体育竞赛中何者应更为优先。体育竞赛是各种体育运动项目比赛的总称，按照特定的规则要求，让运动员个体或运动队之间进行竞技较量，且富娱乐性。体育竞赛的目的有：一、提升运动员们的素质；二、展现公平的体育风气；三、推广运动风气；四、鼓励运动员争取最高的荣誉。而比赛的成绩不仅仅包括胜负，更涵盖了个人程度的进步与突破和破纪录。体育竞赛则包括永不放弃、坚持到底、尊重对手。今天，只要何者更能体现及发扬体育竞赛的目的与精髓，何者就更为优先。我方将以两大论点来论述我方立场：一、比赛成绩更能公正地彰显运动员的努力和付出的成果。比赛成绩能够科学理性地判断一个运动员的实力。体育竞赛中以科学性的方式来计算分数，借此来肯定运动员们的体育精神，同时也保障了体育竞赛中机会均等及公开公正的理念。林丹与李宗伟的世纪对决中，李宗伟只输了2球，可见双方是势均力敌，而且同时具备这个体育精神。这时，我们不能仅凭感性的认知就来判断林丹与李宗伟两者之中谁更胜一筹。我们只能以成绩、科学理性的成绩，来才是展现公平公正的体育风气，同时不会委屈了运动员们的体育精神。二、比赛成绩更能发扬体育精髓，推动体坛的发展。比赛成绩起着抛砖引玉的作用。多少人因为罗纳多、梅西而热爱上足球？多少人因为林书豪、因为科比、因为乔丹而喜欢上篮球？能力出众而成绩又亮眼的运动明星，在公信力和说服力之上更容易被大众所接受，才能宣扬他们的体育精神，因而带动了运动的风潮，推广了体育风气。每位运动员其实都有他们值得学习和发展的地方，可是为什么就只有某位运动员交出亮眼的成绩单之后，某些体育风气和应该被盛行的文化才会被推广呢？这无可否认的，就是我们身处的社会，是我们整个社会的背景。我们应该以科学理性的方式，不但可以保证公正、公平、公开的理念，还可以同时推动体坛的发展。宁波市的网球中心主任金伟芬表示，由于李娜夺得了网球冠军，才会有更多的家长愿意把孩子送去练网球，宁波的网球热度明显上升。中国现代快报也指出，刘翔效应不仅仅给了田径者的希望，同时也吸引了更多的人来参与向来被认为枯燥而又乏味的田径训练。再者，运动员取得亮眼的成绩，让国家看到该体育项目有发展的前景，进而投资，进而推广的时候，为什么比赛成绩不应优先于体育精神呢？总结各体坛实力之后，标榜比赛成绩为优先，不但是一个鉴定运动员有否进步的标准，更能具体的对体育项目文化和水平确定明确方向。因此，我方认为体育竞赛应以比赛成绩为优先。请反方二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观众好，好，观众您好，请问您啊，您今天告诉我们说成绩它可以彰显我们这个公正的风气，可以彰显他的努力，对不对？对。啊好，那请问您到底是成绩彰显了公正，还是评判过程彰显了公正？对方没有，今天我们您回答我是哪一个？是成绩。好，为什么是成绩？今天我就回答你，我们成绩为什么我们会注重成绩？我们就会有一个完善的制度，对吗？啊好，是不是？我们有了一个完善的制度才能。我会打断您哦。好，告诉大家了，我们现在就告诉您啊，今天的足球赛的比分是2比0，您方告诉我哪里彰显公正了？今天我们是彰显了运动员他的背后的付出和努力，他的对，这么2比啊好，2比0。好，谢谢您。那也就是说，我会打断您哦，会打断您哦。
有及格过，但这当中是纪录比赛记录多少次，你知道吗？谢谢，好，谢谢大家。接下来有请法方议辩申论，时间为4分钟。有请法方。谢主席，大家好。今天我方立场是体育竞赛，体育精神应优先于比赛成绩。在陈述之前，我想先跟大家确认一个前提：今天我们双方的立场其实是2种不同的价值观。如果我们不需要做出选择的时候，其实我们也无所谓优先。所以今天我们其实是要站在一个宏观的角度，当2种价值观需要做出一个选择的时候，如何来进行选择的问题。我方认为，体育精神优先的价值观更值得提倡，是基于体育竞赛社会价值的实现和体育竞赛本身发展2个角度来进行考量。具体论述如下：首先，从体育竞赛的社会价值来看，体育竞赛究竟对社会有着什么样的价值？是为了测试人类极限吗？显然不是，因为它既不科学又没有意义。博尔特跑得多快和我的短跑成绩根本挂不上钩啊！甚至一个国家的体育竞赛水平和民众健康水平都未必有明确的关联。所以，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社会之所以需要体育比赛的意义，在于体育比赛能够给社会民众带来正能量，而这种正能量正来源于体育精神。在伊拉克饱受战火摧残的时候，伊拉克男足凭借他们的勇敢拼搏，夺得了亚洲杯的冠军。它对于伊拉克民众的意义，绝对不只是这个冠军本身而已，而是伊拉克男足所表现出来的勇敢拼搏精神，给了民众以极大的精神振奋。我们评判一场足球赛的经典与否，不在于它的比赛结果，而在于比赛过程中双方队员所表现出来的体育精神。抽象讲，大家可能很难理解。我们来看一个例子。相信对足球有一定了解的人都会看到1974年的荷兰队，虽然他们在世界杯上区亚军，但是却被世人所铭记。对方辩友会说，那是因为他们得到了世界杯的亚军，没错。但是我想请问对方辩友，您知道那一年的冠军是谁吗？我们记住荷兰队，那是因为我们被荷兰的那种全攻全守的战术精神所带来的精彩表现所感染了，而不是因为他们的亚军头衔。事实上，我们每个球迷愿意在半夜熬夜看球，甚至到现场去为球队加油助威，都不是为了那个结果。不然，我们只要看体育新闻和进球晋级就好。我们所要获得的，也正是那种伴随比赛所时刻劲迸发的体育精神的魅力。其次，从体育竞赛的发展来看，每一项体育竞赛都有胜负，都有冠军，但为什么其受欢迎的程度不同？其实我们不难发现，在世界范围内最受欢迎的那些项目，比如足球、篮球等等，都是场面激烈、最容易呈现拼搏、对抗、超越、挑战的体育精神的运动项目。有些运动项目为了进一步使对抗更加激烈，甚至在规章制定的时候限制了强者的成绩。比如 F1 赛车的规则变动，让车速变慢，却让超车更容易发生。又比如篮球制定了24秒进攻时间的规则，让比赛节奏更加激烈。这些都明白无误地告诉我们，更重视体育精神的彰显，对体育比赛本身发展更为重要。在陈词的最后，我想说，我是一个十足的球迷和车迷。我想看到的是我喜爱的球队顽强拼搏的样子，而不是耍小聪明；是我爱在车手间激烈的攻防，而不是超近到钻规则的空子；是尽力一搏却难以力挽狂澜的泪水，而不是不敢面对强敌而选择消极比赛。观众期待的永远不是一个生硬的比分结果，而是一场紧张激烈、相互尊重的大战。运动员为了胜利牺牲体育精神，我们可以理解，也不忍苛责，但我们更崇敬面对胜利的诱惑依然恪守内心准则的人。前者我们称他们为胜利者，而后者我们叫他们英雄。谢谢。请正方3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谢主席，晚上好，对方辩友好。你好。对方辩友在主辩稿是不是告诉我方，就因为社会价值、体育精神就能够带给这个社会价值，是这样吗？我会认为我们应该你听我说，我们应该提倡社会所以就是嘛。那请教您认识谁是林书豪吗？我认识。那您说精英或者精神是不是应该被您的体育精神所发扬出去？我方认为我们看重的不是林书豪的比赛成绩，而是他运动过程的体育精神。那对方知不知道这个林书豪掀起过一个林来疯的这个趋势呢？对方辩友不是很清楚这一件事情。
那请问对方又知不知道他是几时先起呢？几时先起？应该是他，要不要无法交代？对，就是出名以后，听得很清楚。他说出名以后，就是在他为28分攻下非常高分的成绩，把这个纽约人逆转这个魔术的时候，就是一个比赛成绩，让他的体育精神得以发挥出去，让他的体育精神得以张扬。请了，在警察调查单的2点10告诉我方，您这个公平是一个体育精神。是公平。那请了，您的体育精神要如何彰显公平呢？体育精神为何不能彰显公平呢？在请您告诉我你的论证方法到底是如何彰显公平？是在比赛过程中，公平竞赛它本来就是一种体育精神啊，这样所以就告诉我无法回避有关问题。那请了，通过科学逻辑的角度，通过理性，像这样子计分，是不是能够彰显公平呢？我方认为计分这一个过程才彰显了公平，而不是计分这一件本身。那对方是告诉我这个评审要过程的那个评审去评分是一个过程，所以这是您的精神所在是吗？我认为不是这个分来彰显公平，而是评分的过程彰显了公平。那请问您评分过程是为了什么？评分过程是为了彰显公平吗？不是，我们靠评分过程是为了一个交出令人能够信服、令人能够公信力存在的这个说服力存在的这个比赛成绩。所以比赛成绩是保护民方的这个体育生。如果没有公平的成绩，请问您的体育生能够成立吗？谢谢各位。谢谢。谢正方3辩，下来有请正方2辩驳论，时间为3分钟，有请正方。好，谢谢主席，大家好。根据刚刚前面的一些咨询环节，我方想要总结以下的几点。首先，对方没有告诉我方对方的体育精神能够彰显公平。那我举一个例子，对方没有告诉我方互相尊重对手，我们就能够达到这个体育精神的表现。像请问一场比赛，我们看到2支队伍 A 队跟 B 队，他们同样有着很好的体育精神的情况之下。请问了，我们要怎么样在这一场体育竞赛中分出胜负呢？我们通过科学理性的方式，通过这个评分制度，我们才能够用一个公正、公平、公开的这个比赛成绩。我们只有用这个比赛成绩，才能够凸显出一个人他的这个他的体育精神的那个程度又到哪里，他本身的水准又到哪里。我们看到这个比赛成绩能够提供大家一个标准，让别人能够更好的去了解某某体育项目，他最强的人是谁，同样有着比赛成绩又有体育精神的情况之下，我们看到你有着这个比赛成绩，你是一个成绩好的人，你说出的话更能够影响观众。我们看到林书豪，他告诉大家，今天我刻苦耐劳，就是因为他在一场比赛中攻下28分，帮助纽约人逆转局势。他有着这亮眼的成绩，他告诉大家，今天追求成为一个篮球明星不是不可能的梦，是可以达成的。只要你肯努力，只要你像我这样达成有这样的成绩情况下，你就能告诉大家，今天这个篮球项目是成为一个明星是可行的。在对方没有告诉我方这个足球的例子2比0，我们看到这个比赛成绩衡量出这2队同时的情况之下，他的水准不是更能够体现出来。对方没有，难道你要告诉我方你的体育精神能够告诉我方，在这2队同样有这个体育精神的情况之下，能够分出胜负吗？再来，我们看到对方没有告诉我方，在两个比赛当中，2支队伍竞争，输了的叫做英雄，赢了叫做胜利。现在请问对方没有，从古至今向来成王败寇，难道你要告诉我方，你输了你能够告诉我方，你输了之后，你的体育你能够感动很多人吗？在我对方没有今天不断告诉我方，他体育精神有多么伟大，多么好，我方非常承认这一点。但是请问对方没有一个简单的逻辑，好跟应该优先于我们的比赛成绩的直接关联点又在哪里呢？我们看到这个比赛成绩能够，首先我们看到这个比赛成绩有4大优点。首先它很简单的，对方没有，它能够让一个人知道他有没有进步。今天我在一个比赛中跑了15秒100米，明天下一个比赛我跑了12秒的情况之下，我清楚的了解我进步了，我知道我的水准在哪里。此外，我们看到你基于一个成绩的肯定之下，让人知道他的那个努力不是白费的。今天我比了10年比赛，我1场比赛没有赢过，请问对方没有，你还会继续下去吗？我们看今天你拿了一个冠军，他告诉你的付出不是白费的情况之下，不是更能体现出你能够更能告诉别人这个比赛成绩更加优先吗？再来，我们看到这个公平公正的这个竞赛这个成绩，那没有告诉我方不能利于这个比赛发展。好，13分钟没有，谢谢大家。谢谢正方2辩没有错，请反方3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谢谢主席，对方辩你好。
我想说，您方觉得体育竞技的一个成绩是不是表现的是一种人体的极限呢？那不一定哦，我们看到这不是极限，让我们更加有个指标，能够继续进步下去。所以我们认为这个那我想是是，如果你要觉得是跑步里面跑最快的人，是因为有了这个成绩，我们才知道跑步跑的是最快。对啊，这样我们才知道那个进步了。那我们知道评论，那我想说，你知道跑步最快的人，我们不是应该是在一个实验室做一个实验吗？我们有对照组，谁来告诉我们大家到底谁才对方面，我们应该看的是世界纪录，对方没有。对，那我们也可以在世界做一下这个实验，有什么不对呢？请对方请看一下什么东西，我方明白。不是，其实很简单嘛。其实我们要测试一个到底人能跑多快，对不对？谁是跑得最快的人士吗？我们为什么要怎么测？不是什么体育精神能测量吗？体育精神能测量吗？体育精神能测量，对方你打断我好不好？你让我虽然玩好不好？我们讲说，如果说你要知道谁到跑多快，不一定要通过进行体育，其实实验是更加好的方法。对方面没有交代实验为何根据这个能够直接论证那个成绩。不是，我们说实验能不能得出这个结果，好不好？能不能得出这个结果呢？不一定啊，对方没有。好，那我们就看下一个问题。那我想说，您方知道 NBA 的3秒违例这个规则吗？好，我懂。你懂？那我想说，这有没有体现出你所谓的成绩一个公平性呢？公平公正，让他们有一个这个同一个起点，公平公正的竞争。所以我们看到他能够更加。好，对方。那我想说，那其实3秒违例是不是限制了一个超级中锋在场上的一个发挥呢？对方面我们看到这足球有效率，有效率的人更能绝对能在这3秒之内达成上篮的一个目标。不是有效率，我们只是说对于防守方来说，他们如果没有这3秒违例，他们可以使。对方没有今天的讨论，这个跟今天的不要打断我好不好？我连话都没有说完呢，真是。我们只想说，如果说在解释没有我没有在解释啊，我只是在问你啊。如果说一个中锋，请问，如果说一个没有这3秒违例，一个中锋可以在一个篮下去站着不动，只要护着这个篮就行了，您还能上得进篮吗？您上得进篮吗？为什么不能？那他是哪说就可以了？谢谢，好，谢谢。谢谢小方3辩，小方2辩驳论，时间为3分钟，有请。好，谢谢主席，大家好。今天对方没有其实也跟我们承认了，他们告诉我们说，比较这2种价值观，它怎么比较呢？是要看它哪一种能够更好的彰显体育竞赛它的一个目的、一个价值，更好的为体育竞赛发展来创造一个条件。那么，但是其实我今天看到对方没有，他其实混淆了几个概念。首先，他告诉我们说，成绩它可以彰显一种公平的风气。所以刚才我在质询中已经问对方了，到底是成绩可以彰显公平，还是评判过程可以彰显公平？对方没有给出的解释是什么呢？他们告诉我们说，为了要有一个公平的成绩，所以我们呢会去有一个公正的评判过程。所以我们看到，其实我方不懂什么叫公平的成绩，我方只知道一个叫公平的评判。所以说是公平的评判创造了一个成绩，然后才彰显了这种公平的这样一种风气。所以其实对方不能够把前面这一环跳掉，只告诉我们说成绩彰显了公平，这样是没有逻辑的。对方还有一个概念发生了混淆。对方告诉我们说成绩它可以成绩可以发扬精神。对方举了林书豪的例子嘛，林书豪我也认识，对。然后我们看到林书豪他为什么成绩可以得到发扬？对方告诉我们说，我帮你承认是因为林书豪出名了。但是林书豪出名就可以发扬他的体育成绩吗？如果你不知道他背后的艰辛，你不知道他的努力，你没有看过他的比赛，你不知道他当中蕴含的那些奋斗，你怎么发扬精神？你怎么体会到他的体育精神呢？所以实际上我们可以看到，并不是成绩发扬了精神，而是说在比赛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的精神，我们受到的感召。好，第3点，对方质疑我方一件事情啊，对方问我们说，公平体育精神要怎样彰显公平？那我觉得这里对方又出现了一个混淆。我方已经告诉您了，公平它就是一种体育精神。您问我说精神要怎么彰显精神，但我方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回答。好，对方还误解了我方一个意思啊，他告诉我们说，我方告诉大家说，我方说的是那些在面对胜利的诱惑下还能够恪守心底的这样一个体育精神的这些运动员，我们叫他们英雄，而不是说输了的人叫他们英雄。好，那我们再来看啊，今天我方告诉大家这样一个评判标准，我方是怎么论证的？对方听清楚了，不要再问我们相同的问题了。第一，由于体育竞赛的社会价值，它其实是对一种公众产生的感召与共鸣，并不是像对方所说的只要一个结果就可以的。所以说，在这样一些东西，它都是存在于精神层面之上的，所以我们才更加注重体育精神，因为这样可以更好的发挥其社会价值。第二，这种社会价值，也就是审美价值得到提升以后，会吸引更多的社会关注，以求得体育竞赛更好的发展。所以我方才说，这种体育精神优先于比赛成绩的价值观，才是应该得到提倡的。
高的。我方不是说今天体育精神可以测量出什么，而是说今天体育精神可以发扬出什么。我们在这同时，我们还看到有很多的职业运动员，他们都选择了精神，他们的精神和成绩选择出来。好，谢谢。咨询时间为2分钟。谢主席大家好，刚刚你说这个体育精神是基于感召和共鸣的，我方说体育精神可以带来这种感召和共鸣。它怎样带来感召和共鸣？对吧？我方举个例子嘛，它是不是通过比赛的成绩才能够发扬他的体育精神？不是，是通过比赛的过程。是通过比赛的过程。那也就是说，今天你看到一群人在打篮球，一个人他激情少年，我很锲而不舍，我很努力，这种情况你崇拜他，虽然他1分也没有帮他队伍争取分。对，如果你看到这种情况，我会感受到这种体育中奋斗的精神嘛。对方刚刚还口口声声告诉我说，体育精神是公平。你今天既然为了一个是他有奋斗，可是你有没有看到另外一群比他更加奋斗的人？我们是不是可以通过这个成绩来彰显他其实更公平的这个制度呢？我们应优先于这个制度，我们应优先于比赛成绩，我们才会去往上报，对吗？代表我受到这个人的感召，不代表我不能受到那个人的感召，不对？不对，请你解释为什么不对？因为我听不懂，我才会说。听不懂对吧？对对对，你刚才解释的。请问各位，你们清楚？今天对方没有借着你这个借口来告诉我方说，一群人在打篮球，一个人没有进到1分，可是他很崇拜他，其他人呢？其他人我也崇拜啊，为什么不能崇拜呢？世界上那么多个运动员，你是所有运动员都崇拜？我崇拜彰显体育精神的运动员。请你告诉我他如何彰显他的体育精神，因为他奋斗，他拼搏，虽然他没有进1个球。请你告诉我你如何认识这一些体育运动员彰显出了体育精神？是不是因为通过比赛成绩告诉了你，其实他是有公信力、有说服力，所以你才会选择相信呢？不是，我看的是比赛的过程。姐姐，你一直跟我在强调这个比赛过程，比赛过程再来也是比赛过程，对不对？对吧？对吧？今天你有没有看到的是比赛成绩？我看的是比赛过程，告诉你。首先，我方有几点要谈。首先，第一点，对方告诉我方，他的体育精神就能够彰显给这个社会带来价值。好了，那我举一个比例，今天 A 队他有体育精神 ，B 队他也有体育精神，到底何者才真正是有体育精神呢？只有通过这个好像足球2-0的这个成绩，因为通过成绩，你就可以知道到底哪一个队伍他是付出更多，哪一个队伍还是更有这个体育精神的价值所在。而且我们看到这个胜出呢，它的影响力，我们看到他有这个非常好的这个成绩之后，可能就更彰显更好的影响力。第二点，对方告诉我非常奇怪的一个逻辑。评审过程就是体育精神的张扬之处。我方就奇怪了，您评审是为了什么啊？是为了保证一个有公正、公开、标准的体育比赛的成绩。所以今天告诉我方，评审过程是为了体育精神，这个逻辑不能成立。我方就举一个例子给出看吧，就好像这个于洋跟王小李在这个奥运会的时候会打假球的时候，但是评审过程，评审发挥了公正、公平的这个精神，交出一个令人满意、能够说服力合理的那个比赛成绩，就是禁止他们继续打下去。这种比赛成绩就是维护了您这个崇高的体育精神啊。第三点，对方告诉我方，这个公平是一个精神，体育精神是能够展现公平。那请教对方变了，这有一个叫做体育精神公平测量器吗？诶，好像没有。但是我发现我方这个体育成绩就能够彰显公平。如何彰显公平？我们通过验尿拿了成绩，不是第一个冲上去讲台领奖，而是先验尿，看到你没有喝正成绩。所以这种种种的处理方案就显示了我们这个比赛成绩是彰显公正。而对方没有今天完完全全会告诉我方，因为体育精神要如何彰显出这个公正的这个成绩出来，所以这个立场不能成立。再来了第4点，对方今天告诉我方不需要说这个体育竞赛，我方只需要做一个实验，做实验就可以看出谁跑得最快。
对方对我们今天谈的是什么？体育竞赛啊！你有符合体育竞赛的目的吗？希望我方在怀疑您是没有体育精神啊！而且对方如果这样说，其实是没有提供一个公平的平台。第5点了，对方告诉我们这个林书豪是他锲而不舍、努力上的精神，让他的精神得以发扬给社会价值。但是请教了，在美国也是有很多人像这个林书豪一样每天奋斗，但是为什么偏偏只是林书豪能够有这个零来分的这个零insanity的这个趋势呢？那就是因为林书豪投下了28分这个高分成绩，打败了这个魔术。所以看到，其实因为林书豪的成绩影响了拜蒙的这个男主队的这个风潮，所以总结在以上的5点，对方立场其实是不能成立的。谢谢各位。请您留步。请法官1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对方您好，您刚刚1辩告诉我们说啊，如果一个人他不进球，他不能为球队带来1分的话，那没有人崇拜他，那世界上所有的后卫都没有球迷了，皮克拉莫斯都不要混了，是不是？那好，刚刚又请问您了，我们看到 F1 的某一支车队设计出5颗匹敌的赛车的时候，国际汽联就会限制其空气动力学的套件，来降低他们竞争力。您方认为为什么？方面就是因为它有一个公正的这个比赛成绩啊，要交出一个公正的比赛成绩。它公正啊，它只是为了它只是修改了规则而已，它修改了规则，然后降低他们成绩来提高比赛激烈度，对不对？解释一下可以吗？您说。因为他要修改规则，为什么要修改规则？就是要交出一个能够令人信服的这个比赛成绩啊。我刚并有不是说他们之前的空气动力学套件就是不公平哦。那您方好像不是很了解 F1，那么我们来看另外一个例子啊。好。看到国际乒联把小球改成大球，是不会降低球速。我们知道这种的这是不会降低球速，您告诉我是或不是就可以了。我方可以解释吗？您告诉我是的不是，待会儿我会让您解释。有点冗长。您说吧。好，那我方看这个您刚才一直说这个政治一直实行下来，其实它是要保证什么？它是要保证您的那个体育精神，因为这个公正的这个。不对，会有这跟公正没有问题。我们说的是保证一个比赛程度激烈度，保证一个精彩的场面。那对方辩友您也承刚刚跟你解释过了，我们设定这些规则是让比赛更加激烈，从而更能展现对抗拼搏的体育精神，对不对？那我就觉得奇怪，为什么只有在林丹跟李宗伟打比赛的时候是全部人看，而这个刚没有您搞错了。其实我们今天说的不是公不公平的问题，我们说的是比赛场面激不激烈的问题。刚没有你不是很清楚，没关系，我们来换一个例子看啊。对方你最近有没有看过欧冠？对方可以。你有没有看过欧冠？对方都有这个比赛成绩就。对方没有，你不用告诉我，今天就问你很简单的一个问题嘛，你有没有看过欧冠？有时候有看，有时候没有看。好，那您知道北西兰对阵矿工的比赛当中，在对方后卫受伤成死球暂停的时候，矿工前锋没有按照国际惯例将球开回北西兰门将。至少我没看。有请法方3辩驳论，时间为3分钟。有请法方。谢谢主席，大家好。前面正方很好告诉我们，他说成绩为什么是一个公平的呢？因为它彰显出来运动员的